阿公啊，你数几单安怎卖？买一个算4块，买蓝点的算5块，算5块。哦，好啊，等甲你买一个，第一摕一个内底哈。你敢无真济货啊？我70外咧。70外种遐强，逐项会晓照。即阵数几刀算新出吧吼。新出的。来甲你买一个哈。好。一日天满偌济安尼啊？满10斤啊。1斤啊？好，你请看。我看先可以的。好，谢谢哈。安尼20对啊？哦，20对。嘿，来去哈。哦。你食阮来哈。先来剪刀啊。咩？啥？下昼准备打饭，你固定看要着。嘿，今日来阮打饭啊！你迄种去捡你菜来。好啊，好啊，好。好，来温杯。茶来喽！你听好哈。猪肉先来爆爆，排骨来个下落，香菇来个下只啊，下咧红菜头啊，下只豆啊。我上好煮咸饭简单，下咧盐啊，下咧味精，下咧汁啊。10项做正咩？10项哪里有算啦？我调咧水干。豆油下只啊。你来个下落去，今日煮10罐。10罐啊！你咸饭啊，甲炒者好点，你甲炒者炒汤。好。再来甲下落去，下腌过。好，把它添落。一张火就有哈。好，随便食哈。食我是好食的。嘿。好，我来芹菜甲叶落去，随便来食。芹菜来甲叶落去，小可来甲变下。我叫你来食哈。袂啊，要袂啊，你看小可，我烤要袂打水咧。好，还个好好食哈。好。可能免紧，莫紧喙齿才好食。在。好。好，把来食。不食屁，不食唔屁。屁大姐有咧食哈，老公啊。来，这碗我食吧。我。这个。我排骨甲第个姐姐。片就胖就来，好片西。过来。好呀。做事闪西方，食是大碗讲你啊。盖落方。搞讲话。要无你啊。喂，你看，那个大伯伯那个单身年，你看。大伯，你背的这个是单身吗？单身。那你们卖不卖？卖。你家有吗？有。我看一下这个单身。这高胖的，比咱银行的较好了，有啊。好。好了。大伯，我们去你家，去你家。我现在有点听懂你们的话了，我在这边住了1星期了。我主要是说话不行。不会，你说的我还听得有点懂。我主要是脑梗了，不能好说话。哦，你有点脑梗了，不能好好说话啊。前年，脑出血。前年吗？但是现在你还能上山呢？还能得呢。哦，在家。好几个屋子啊，这个3间屋子啊，5间呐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几个人住这里啊？对。几个人住这边？5间。建这么大的房子啊？他们在新疆。哦，孩子都在新疆是吧？对。哦，那你在这边挖这些草药是吧？对。来，我帮你把这个拿下来。好梦一场，遥遥的天，只要选择旁。哇，那种茶都最后这样，那都切好了。哇，这好香啊！打开袋子，好香啊！哇，这些香啊，你品看。平常时都是你自己砍的吗？我人家也喝。你什么？喝茶。哦，你喝茶？哦，你自己也喝是吗？对。哦，
这个很好料。你弄个 Q 前去啊？梅子地方没有，别的地方没有，就你们有。就在大山里面哦，满山全部是哦，然后你去挖，又挖了100多斤是吧？哦，那你要卖多少钱？这个70-80嘛， 70-80一斤啊？那70行吗？差不多行了嘛。好，那这样子，我给你这些都买，就咱们按70好不好？好，啊，你有劳工方便吗？生活方便吗？他自己能带走，自己能可以是吧？那孩子呢？他不回来吗？不回来了。大伯，等一下呢，我弟帮你跟这个放到你3轮车，你帮我载到那个村口那一家，行，哈。然后等一下到那边，我阿伟称好给你钱，哈。不用不用要啦，那个先给你钱，然后我先去别人家，哈。不用不用，可以的，那我先走，不打扰你啊。好，拜拜。谢谢啊。啊，不会，拜拜。阿嫂，今日阿囡捡偌济？哦，捡一篮啦，捡一篮拢卖偌，安尼偌济钱？5块4张就好啊。一篮4张啦。好，听我食拢去叫单个哈。你要留一个食？你阿饲会得啊？饲一粒啊啦。饲一粒啦。添5只咱嘛。安尼都真济咧哈。对，40，我这个官单直接还恁哈。啊来去哈。阿囡先来个洗洗。哦咩？爸，你同你买遐济？好，件事茶叶蛋我哋食哈。好，我出大米。啊，茶孙下来。我来贴大米，好好大咯哈。咩？啊，大米贴来咯。我当就是好大米啊。我好食就好。好啊，来3轮。好，听会。好。你那个下落个3仙。啊，忘会不忘会啊？把遐8分钟就好，凊彩听这就有。哈，今日在看我咧。我把我2个枸杞。好啦。熟啊咧。一快怎啊？啊，是3只都熟啊。真快，这个。好，行路会去好袂？嘿，你看，阿爸执行能力非常强。茶叶蛋。你啦，扣啊。来，这个阿爸来大小干这个一下。你好耍呢嘿。茶叶蛋啊吼，今日食好食哈。马仔食腰较好食。哦，安尼才济无要紧。你莫惊讲这济。OK，替你完成。加点水。放料下济啊，白米下济，麦下济，再把茉莉花、生抽放一些。起火咯，火起火咯。好，马上来。哦。盐巴放一点，糖放一把，老抽放一些，色给它碎。好，来烘啊。我火起啊，才好料啊。哦。好，熬3点钟。好啊。爸，这阵我先搞几粒，互恁食看哈。啊，你屁股也大，鼻眼烂水要流出来咯。先食几粒哈。好，先食哈，这钱要干嘛仔？人讲笑，我就来先食看。你唔惊烧先食，烧较好食。会入味啊？啊，我来做茶叶蛋酱好食啊！阿女要较好食。你唔捌大粒酱就好食。啊，哪好食？啊？唔中意咯，煎螃蟹就ăn，佢就ăn食貴咁好食。入味好食。佢就ăn食貴就好。啊是啊，準備好。